每次我这一说到女明星啊、女同事啊，总是会有家暴之嫌的啊。完了，我还想圆场，我说她没你丑，这也不行；我就说你比她丑，这也不行。嗨，干脆我别说了，你就看现场就行了。看完之后，我居然对某人来电了。万表流行力，天书接地气。大家好，今天说说百年灵的活动。上海百乐门啊，1933年建立。如果从外立面上看呢，它典型的是装饰艺术风格。但如果你要看它内部装饰呢，它既有装饰艺术，又有帝国风格啊。这种风格特别搭配今天的腕表品牌和今天的人物。百年灵这个品牌大家都不陌生啊，我只是把一些跟这次活动相关的一个重点说一下。百年灵是创办在瑞士伯尔尼产区的。生漆灭大家不知道吧，我说索伊米亚你就知道了吧。对，没错，后来搬到了拉士德峰。现在百年灵的总部是在索洛图恩州的格林岑，离这个 ETA 总部很近，离劳力士的机芯厂和欧米茄总部都很近的一个地方，所以它的品质特征你可以想象。这个品牌呢，其实它有一个重要的线索，就是它一直深耕计时表。我们现在看到的计时表的这个造型啊，这外形布局，百年灵贡献很大啊。1915年，百年灵首先在计时表上增加了一个两点位的按钮。到1934年，它除了两点位以外，它在4点位又增加一个按钮，这样就是形成了一个我们现在看到的最流行的计时码表的布局。在30年代的时候呢，因为百年灵的玉特部门开发了一种先进的航空仪表，所以它是英国皇家空军和很多军队的首选供应商，所以它在计时表上它是很有底蕴的。可能正是因为这个因素啊，百年灵的产品日后跟安格鲁萨克逊结下了不解之缘。甚至在60年代的时候，我记得杰克豪雅先生曾经说过，百年灵在北美市场更受欢迎，这就不奇怪了。比如说看看这个啊，这是1952年百年灵打造的 Navy Timer， 应该说是百年灵的一个标志性扁款。 Navy Timer 它有这个航空滑齿功能，这大家都很熟悉了。另外呢，一些爵士音乐家啊也特别喜欢百年灵的 Navy Timer， 比如说爵士音乐家 Miles Davis 就是众多百年灵的 Navy Timer 的粉丝。百年灵这么擅长做计时码表啊，但是呢在钟表行业呢集成了自动上弦的码表，这个诞生的非常晚，可以说业界等了100年。1969年，某品牌率先推出了它的自动上弦计时码表。这时候百年灵在干什么呢？其实他们和另外几个品牌也在拼命地开发这个自动计时的码表。可惜啊，商业上成功让另外一个品牌给抢了。但是百年灵呢，越战越勇。40年之后，百年灵终于雪耻。2009年，百年灵推出了自己的自动上弦的带柱轮的计时码表，比利时机芯。所以呢，现在的很多百年灵的码表啊，比如说 Navy Timer 啊，比如说 Top Time 啊，你看它的表盘如果是有对比色的，这个都表示它是装配了 B01 自产机芯。这次活动上，黄景瑜同款有这么几款，一个是呢黑盘白眼的 Navy Timer， 另外一款呢是钢链的 Navy Timer， 都是自产机芯啊。还有一款呢是特别 man 的一个款式啊，就是 Super Chronomat， 你可以叫超级机械计时，这个特别配黄景瑜。感情这黄景瑜还喜欢极限运动呢，跟百年灵还真的挺搭。黄景瑜啊，东北血统，射手座，这两个我都占啊。但是那身材还有那个秀气的脸庞咱就不行了啊。尤其是人家靠着红海行动啊，博得了无数人的芳心啊。关键是呢，这个明星是跟百年灵很配啊，非常有男子气的。至于说这个 Angelababy 吧，不太方便说太多了。Played a part in shaping the design we know as the chronograph of today。不用翻译了，跟我刚才讲的差不多。全新的品牌代言人及行动队员黄景瑜先生、杨颖女士，你听这名字啊，行动队黄景瑜和贝贝啊，品牌代言人和中国行动队队员。对百年灵行动队增加这俩队员啊，评论区撕裂应该是正常的。行动队男女搭配，接下来这个应该不存在撕裂的问题了，而且我小有感慨。谱写光影流动，致敬黄金比例，
积家在上海搭了一个装饰艺术电影院，现实空间和 Reversal 水幕音乐秀，讲的是积家 Reversal 翻转腕表的设计符合黄金比例。黄金比例这个源自古希腊建筑美学的数字关系，后来甚至被脑科学验证，这是一种令人愉悦的比例。我们另外一个关于表展报道的视频里介绍了一款内外兼修的积家翻转腕表 Reversal Tribute Chronograph， 外形上严格保持了创始型号的黄金比例，而备受业界人士盛赞的满仓机芯、铸轮计时机芯，不知道提升了多少内在的黄金比例。然后是积家电影人荣誉奖，获得者是曹保平导演《烈日灼心》《追凶者也》《李米的猜想》狗十三，看过的在字幕里打出来啊。但是很明显啊，当晚最抢眼的嘉宾是倪妮。第二天，积家请客看积家赞助修复的《早春二月》4K 修复版，没看过的强烈建议你看看，因为我看了之后有点来电。放映前有个小座谈，嘉宾包括积家的高管倪妮和导演黄建新。电影是时代的记录，过去都是胶片拍的，胶片的魅力是它特有的颗粒感，现在数字电影也有模仿这种颗粒感的，这有点像古董钟表上的珐琅手工打磨和基镂工艺，但胶片存时间长了就粘连了，珐琅基镂如果不保护扶持很可能就失传了。珐琅基镂电影反映了一个时代的美，而且是永恒的美。不过说实话，我一个喜欢腕表和重机的家伙看早春二月多少是出于礼貌，但没想到看完之后我居然对某人来电了。女主叫陶兰，著名艺术家谢芳演的。看着看着我想起了我身边的她，我基本上都没有什么新鲜感了，但忽然觉得她身上跟女主有一种共同的气质，唤起了我的那种感觉。算了算了，不能再说了啊，反正电影反映的不光是时代的风貌，还传承着永恒的经典的美。积家厉害。眼看剩下了啊，可预期的几周还有几个品牌会放大招，关注我们，就等着你坐在空调房子里给我们发弹幕了。点赞转发更赞。